喂喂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宗の、まあ、僧侶として、まあ、正式な、まあ、免許を受けられたわけなんですが、まあ、それは何よりも、おめでたいこととプロボンドをしております。就时间过得很快，从上次老讲法到现五月，结果到现在呢，已经就是说要两三个月过去了。那么在这段期间呢，我们的道场呢，这个妙慈法师跟这个觉心呢，到日本来参加这个得度呢，成为这个修本院的正式的僧侣，啊，这是很值得庆贺的事情。まあところでですね、まあ、あのわざわざ日本までおいでいただいて、この本願の念仏の教えの日本で始まった仏教でもない、はい、むしろこのあなたの国の中国の方が、ね、本国なんですね、はい、日本から言いますとね。しかし現状は必ずしもそうでないという、そういうことを少しですね、一体本願の念仏の教えというのはどういうところから来ておるかということ、これやはりですね、この歴史という、身近な歴史だけではなくして大きな歴史というか、歴史を超えた歴史というような立場に立って、考えていかないと、阿弥陀仏の尊さ、本願の尊さ、念仏の尊さということも、まあ、しっくりこないと、那么呢，就是说在座的各位，你们不晓得有没有，不晓得会有没有这样的疑问，就是说呢，这个佛教呢是从这个中国呢传到日本，传到韩国，传到这个，传到日本的。那么为什么我们修本院的人要跑到日本去得度呢？有没有过这样的想法呢？那么其实有这个想法是很正常的，但是呢，虽然这个本院啊，今天我们是在回到这个到日本呢，把这个本院学回来，但是这个本院呢绝对不是日本的佛教，绝对不是日本的产物，而是呢早在这个唐朝的时候呢，这个是本院的思想是由中国传到日本的，只是在唐朝以后呢，这个教法在中国失传，直到现在是日本人把他们这个传回日本以后呢，在日本这个开花结果了。那么这里就是说顺便一提的，就是说现在除了我们华人地区之外呢，在美国在欧洲凡是修本院的人呢，全部都是回到日本去参加这个得度的仪式，成为这个弘扬本院的传法的人。在日本呢，传法传这个本院法门的人，没有经过得度的人是没有办法不能传法的。那么呢，现在你们看的这个就是袈裟，好，这个不是。那么为什么你看我，像我跟妙慈师，我们都是在走，我们像他在香港，我是在台湾，我们都有登过这个三坛大戒的人，我们也都有袈裟曼衣。那么为什么大家或许会发现到，每次我到香港来，我都是穿这个布袍，穿这个戴这个圆袈裟，这个轮袈裟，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修本院这个法门呢，它是这个他们的精神是同朋同行，
同道，他们的就是说我们修本愿法门的人呢是没有分上下的，好，没有分你我的，不论生熟，好，我们都是呢互为同朋，互为同行，互为同道，以这样的精神大家一起呢接受弥陀的救度，是以用这样的精神，好，这个是跟一般传统佛教呢这个不同精神的地方。那么呢，因为呢，刚才在用餐的时候呢，这个觉心师呢，他有提到，就是说很多人都误会这个本愿，我们说这个本愿呢是这个学日本教，那么其实不是的，因为所以现在老师就是为要为我们说明佛教从哪里来，本愿的教法从哪里来。好，先生，我那个什么事？对，まああのここへ道場を開いていただいて、現在広瀬さんや各種さんわざわざ日本まで来て日本仏教でこの本願念仏のここへ入っていただいたんですけどね、何もこれが日本がですね独自に作ったとかこれが始めたとそういうものではないわけです、はい、この本願念仏の元をたどればこれ中国なんですよ、うん、この本はこの本が母国なんです、はい、母国なんです。その先に行くとですね、やっぱこれインド仏教なんですね。そしてここで大正釈迦如来がここへお出ましになってですね、それで仏教というものを広めていただいた。それがやがてこう中国へ渡っていく、まあ、他にも行きますけどね、他にもこう行きますけど、うん、一番いいとこは中国行ってしまった。そしてやがて日本に、はい、まさに这个呢站在我们因为我们是生长在现代这个二十一世纪的时代呢，所以我们现在所反复的眼睛所看到这个本愿念佛呢是日本佛教，但是呢追根究这个究底呢，这个本愿念佛的思想呢并不是在日本这个被发明的，而是呢日本佛教是由中国哈，所以我们去追踪的话呢，日本佛教是由这个中国传过来的，所以呢这个反而中国呢是这个佛教的母国了。那么这个佛教也不是在中国兴起的，而是呢再追根下去的话呢，它是从印度呢传到中国的啦。那么印度从佛教从这个印度传出来的时候呢，分为南传北传啦、啊、那么在这里就省略。所以呢这个佛教呢它的根源呢是由这个大圣释迦如来呢在印度诞生为人呢，然后把这个教法用人的语言传达出来，一直传到现在，所以这个本愿念佛是这样子来的。好，印度的释迦如来直接なお世辞くださったこの仏教というのは、いわゆる8万4000の、ね、法則を、たくさんの法則、これはなぜかというと、この人が違うんですね、うん、人がこれ、それぞれ、ね、人の種類が違うんです、うんうん、ですから、その気にですね、那么呢这个佛呢，佛释迦如来呢他讲法呢，他呢就是说我们就说身为佛教徒我们都知道佛陀讲法呢有讲，我们都说八万四千的法门呢，那么为什么会讲这么多的法呢？因为呢来闻佛讲法的众生呢根基不一样，所以佛呢他是这个对机说法呢，是这个应病于药呢，所以根据不同的根基呢，佛就讲不同的法门，所以才会出现这么多不同的法出来。嗨，先生。文化の中心、当時の文化の中心であった、そこへお釈迦様が出られましてね、そこでこの仏教というですね、これが、真実。はい。那么呢？现在虽然印度它这个已经没落了啦，但是在佛陀出生的当时呢，这个印度呢是这个文明呢，是世界文明呢
鼎盛的时候，就我们都知道有四大文明，印度是其中之一了。好，那么佛陀呢，他就诞生在这个文明最高的地方，也就是印度呢，然后来讲出这个真实的教理，真理的教法是什么？这个就是佛教。哎，先生。これなのがですね、当時お釈迦様がこの真実問題はここなんですね。これに対してこの受け道者のこれ病気なんですね。これがこの真理でないと、反真理。那么在佛陀在世的时候呢，印度已经存在有96种外道啦。那么因为其中一个外道，他的思想跟佛教很相似，所以一般我们都说的是95种外道啦。那么好，这个佛教呢跟这个外道不同的地方呢，在于佛教它的教法它是符合真理，好，符合这个真实，好，所以它这个是它跟那个外道不同的地方。那么这个外道呢，为什么说他们呢是就是说病态的思想呢？因为他们呢违反这个真理，没有符合这个真理啦。所以这个佛教所讲这个，我们说这个外道呢，好，就说他们是邪见之道，因为呢一直这个修呢没有办法呢得到这个真正的解脱之道哈。でこの解脱っていうのはですね、反真理。これから出てくるものが、ね、武天輪廻とこういってですね、輪廻と、この苦しみがこれがずっとこう続いていく、はい、その元は邪見ですからね、だからこれを砕いていく、はい、だからこの真理の教えがこれが薬なんですよね、うん、それを与えるこれはお釈迦様の役目ですね。这个呢，这个我们看到外道的时候呢，就是呢很容易起这个误会，以为这个外道是不好的呢。其实这个外道，他说外道这个修行这个外道，他们也是非常精进的，只是因为他们所修行的法是违反真理呢，所以即使他们很努力、很用功、很精进的修行呢，还是没有办法呢处理这个生死轮回的苦海，还是在这个轮回的世界里面呢，这个流转的世界打转。所以呢，这个就是他们这个教法呢，不是究竟的，是有病的。所以为了要真正呢，就是治疗这样的病呢，佛陀呢讲这个真实的教法，所以这个啊应病与药哈、啊，这个老师写这个是乐哈、啊，那个应病与药的药呢哈、啊，这个药就是真理，哈、啊，嗨先生。这是呢，この病ですね、これを解脱と、これ仏教に対して、この仏教に対して。これ解脱と、でこれの正体は何かと、あるいはこの邪見の正体は何かと、これの一番のですね正体は何かと、そしたらですね、这个呢，外道呢，跟这个邪道呢，跟佛教呢，不同的地方在于哪里呢？好，但有很多不同的地方，但是追根究底，最大根本的不同是在于呢，他们呢，不谈因果，无视于因果。那么佛教呢，是站在这个因果的法理之上呢，来讲这个佛法的。好，所以这个是佛教跟这个外道跟这个邪道不同的地方。哈。还有呢，这个呢，这个外道还有邪道的人呢，最大不同就是说呢，跟佛教徒最大不同的地方是在于外道跟邪道的人呢，他们呢不相信有佛、有菩萨、有这个佛法，他们不承认这个，不相信这个，哎。
来てこれを無視するでしょ。はい。で神を引っ張っていくんです。はい。はい。神引っ張って。でこの因果も神引っ張っていって因果無視がこれ神引っ張る。うんうん。はい。でこの神を現地。はい。那么佛教以外的宗教跟佛教不同的地方在于呢，因为他们不相信有佛菩萨，所以呢，他们在这个取代这个佛菩萨，他们呢创造了这个神，好，所以在这个佛教以外的宗教呢，他们的教理里面就是有个呢全智全能的神，好，那么他们不谈因果，他们就是所有的一切万物都是神创造出来的，所以他们制造这样的东西，这样的教法出来啊。だから、お釈迦様一番最初のですね、こういう因果を教えて、同時に因果を無視するような、ね、神は何でもできるって言って、因果も何も蹴飛ばしてしまうようなそんな神は皆邪道だ、迷信だと。はい、いうことをお釈迦様は教えられるわけです、はい、当時のバラモンがいろんな神を建ててました、うん、ビシヌヤとか、はい、ブラフマヤとかその他の神々を建ててましたけど、現在でもインドに残ってますけどね、それは全部お釈迦様砕かれたらいかんと、はい、那么呢，我们都会知道说这个印度有这个婆罗门教哈，那么其实 不只是这个其他的就是说像现在啊，在佛教之外还有很其他宗教，他们有创造这个神呢、啊、那么在佛陀呢诞生在这个印度的当时呢，这个就有这个婆罗门教啦，那么婆罗门教里面他们就创造了很多神啊，这个就是说最有名的就是那个他们说那个布拉夫曼啊，就是梵天呐、啊，哈、啊，就是呢，一切都是由那个布拉夫曼从他那里，创造这个天地一切万物啊。所以这个就说呢，这个是他这个佛陀他讲这个佛教的当时呢，就是否定有神的存在，因为佛教讲缘起，一切都是因缘和合而生，因缘和合而灭，没有一个神是就是万物不是由神来。没有来创造，不是由神来创造的，没有一个这个什么永久不变的神，这个是佛教的教理跟其他这个外道呢，还有这邪道呢不同的地方。嗨，先生。そういうところからですね、一番にこれを非常に教えられたね。嗨。これを教え、そしてこの仏というもの、またこの仏の教えを、ね忠実に実践する菩薩という、またその法という、はい、これを非常にお釈迦様がこれを教えられて、そしてそれについてたくさんの教えを垂れられる、はい、聞く人はみんな違いますからね、だからいろいろな、ね、自分の、心にも環境にも合わせてそれを自分が受け取れるまで気に対して説法される病気に応じて薬となるまで教えていた。だから教えがたくさんに分かれて、これがあそこにある一切教。はい。でもね、佛陀ね、釈迦如来ね、他ね、讲这个。讲佛法给我们这个凡夫众生听呢，就是呢站在这个因果的法理上，所以呢，这个就是站在这个因果的法理上呢，讲有这个佛来救度众生，也是顺这个因果的法理来救度众生；菩萨救度众生，也是不违反这个因果的法理来救度众生呢。这个法，也就是呢，顺着这个因果的法来传扬这个佛教的教法。那么呢？就是因为众生呢根基每个人的领略感受不一样呢，所以一样是佛陀所讲的法呢，因为听的人不一样呢，所以呢这个佛法就是各个层次不一样了。所以我们现在在我们的那个右前方那边有摆这个大藏经哈，100册哈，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经文经书这个留下来呢？就是因为众生的根基不一样。はい、先生。そういう中からですね、はい、みんな消して、はい、まあね、はい、ここまで消して、一番最初に書いてあったのが残して、はい。で、
今申しましたようにですね、はい、この仏教で何かという、一口で絞ってしまったら、はい、この那么呢，我们身为一个佛教徒呢，首先我们就知道佛法它的根本是什么呢？那么佛法它的讲的法就是这个因缘法、因果法，这个是我们首先要认识的地方。啊，不过呢，因缘因果，この因果の深がですね、それを広めたら、こっちね、因を広めたら因縁になるんですね。これが修の因。那么呢，我们讲这个因果，因果呢，那么这个因呢，哈，它除了有这个主要的因呢，还有附带的，有很多呢缘来促成，才有结这个果出来，哈。そしてこの因ね因果にですね、迷いの因ね迷いの因果、それから。悟りの因果、悟りの因縁と、これ二つあるわけです。どっちも因縁なんです。好，那么呢，这个讲这个因缘呢，哈，这个我们下我们翻我们众生呢是迷的，因为我们种下这个迷的因呢，哈，所以呢，就是呢，得到这个迷执的这个果啦。那么佛菩萨他们是种这个悟的因呢，所以他们成就这个。证悟这个解脱的果了，所以一样呢，不论是佛也好，众生也好呢，因缘法都是一样的，只是他们这个因呢，是迷的因还是悟的因，不同在于这里呀、啊。那么呢，我们凡夫呢，哈。因为这个是迷的因呢，所以呢，就呢，呈现这个得到这个苦的果、烦恼的果了。那么佛呢，他所种下的因呢，这个是悟的因呢，清净的因呢。所以我们说的常乐我净，老师写在这里这个乐哈，冠上一个大，这个大乐，所以这个所谓这个大乐呢，超越这个苦乐，超越这个相对性的，是没有这个苦乐的。哈，先生。だからこの迷いの因縁、苦の因縁は。一口に言ったらですね、悪因、悪果と、まあ、これは皆さんもよくご存知のところ、悪い種をまいたら必ず悪が出てくると、はいはい、それに対してこちらの方はですね、はい、那么ね、这个ね这个迷因苦果呢，用别的话来讲，就是我们一般常听到的恶因呢。你种下这个恶因的话呢，自然而然呢，这个恶的果报呢，会现前。所以这个恶因恶果了。好，那么佛不同于众生的恶因恶果呢，佛他种的是善因，好，所以呢是得到的是善果乐果。好，先生。你光说话，種をまく悪い原因を作れば必ず苦しい結果、悪の結果を招くというのこれ法なんですね。これ法則なんです。好，那么呢，种下这个恶因呢，它一定会自食其果呢。好，这个呢，恶因的恶果呢，是这个是自然的法则，不是佛决定的，也哈不是人决定，这是很自然的法则。嗨，だからこの法則は。神さんが出てきたって変えられない。仏さんですら変えられない。所以这个善恶的因果呢，这个呢不是神可以改变的，可以改造的。即使是佛呢也没有办法改变这个因果了。はい。だからお釈迦様も一番最初にはですね、正しいこの法則に従いなさいということで、ここで8つの所以呢，大家如果又看过这个《阿含藏》的话，就会知道佛陀一开始讲法就是说呢，叫我们呢要就是顺这个法，
就是不要做违背这个法的事，不要做违背因果的事情啊。所以那个佛陀一开始他就讲这个八正道哈。啊，だからこの道、こういう道は誤ってます。これは間違っているから、それをしなさんしてはいけません。正しい道を踏みなさい。そしたら全員、善か、全員楽かとなって、必ず、最上の幸福が来ますということを教えられた。所以呢，佛陀他开始这个初转法轮的时候呢，就是讲这个四圣谛苦集灭道。那么呢，要就是说呢，避免这，就是说不要招致这个恶果的话呢，这个要得到这个解脱之道呢，要怎么办呢？就是要修这个八正道，因为这个八正道呢是善，这个是善因呢，修这个八正道的话会得到这个善果了。所以佛陀他一开始讲法的时候，讲这个四圣谛，他就是呢要这个佛教徒呢修这个八正道。だからこれをこの仏教の一番の原点は、迷いの因縁、迷いの因果と悟りの因縁、悟りの因果を説くのが仏教で、これを教えてこれをするなと、これをしてはいけません。これをしなかったら自分が自分で首絞めるようなもんだと、自分を説くと、ということを、それを教えてくださったのが、一番最初の悟りの、これが真理の教えになっているわけです。所以ね、这个也就是不断的重复，就是说呢，佛陀一开始教给我们就是讲这个因果的法理，所以这个四圣谛呢，就是说呢，你种这个迷因的话呢，会得到这个苦果呢；你种这个悟因呢，就会得到这个什么善果，这个乐果了。所以呢，佛陀一开始就是跟我们讲这个四圣谛呢，就是叫我们要避免，就是避免这个苦的因果啦，然后呢，去就是修这个八正道，去向这个善因善果啦。だから それが一番基盤にある、底辺にある、それを忘れてしまったらもう仏教がこの法を忘れた仏教になる、だから仏教は、仏のこの仏教はですね、仏の、説かれた、仏の説かれた、教えであって、法であって、また仏悟りへ迷いを離れて悟りに至る道と、だから仏と仏法仏教と、こうなるんですね。こうなる。これが本当の仏教なんですからね。仏教は仏教であって仏法であって仏道なんです。所以呢，这个。佛陀呢一开始讲给我们呢，这个因果呢，这个因果呢是那个所有佛法的这个基础，这个基础思想、基础教育啊、基础这个原则呢。所以后来佛教它发展有很多宗派呢，不论你是修什么法呢，都不能呢忽视这个因果的法则、法理了。所以我们说这个佛教这个单纯讲是佛教两个字，其实它有三个含义。这个佛教呢，就是呢。教给我们佛教给我们这个佛的教法，然后呢成佛之法，还有佛他的法是什么，还有成佛之道，有这个三个含义。だからこの仏教、仏法、仏道、もしくは仏道となったら、これを自分の上に、ね、受け止めて、それに忠実に守っていかないといけない、道やから、自分が道中が歩くもんでしょ、だからこの道通りに目的地行くんですよ、道を間違ったらよく行ってしまう。那么呢这个这个佛教、佛法、佛道呢对于这三个呢，我们身为一个佛教徒呢我们听了佛的教，佛他所教给我们的教法以后呢，我们就是要去走这个佛的道，因为你这个路走错了，你就到不同的地方去了。所以你一定要走对这个路，才有办法呢到佛的世界去啊。那个我先生他们呢，印度生まれになさってですね、でこの王子として生まれになさって出家されて仏になられた時も、この法の通りに
歩まれたわけ、実践されたわけ、はい、しかしこの実践には大変な精進をされてですね、はい、そして最後にブッダとなられた、はい、そうすると、ね、この悟りへの、ね、この悟りへの仏への、はい、この因果の道を悟られて、そして最後にここ行きなさったでしょ、お釈迦様ね、うん、ここ行きなさると、この善というもの、それから楽やな、善を治めて善の世界、楽の最高の世界へ行きなさるとですね、これ法と一つになんなさるからな、法と一つになってしまいなさるから、ここで不死の悟り、不死の世界へ入られるわけです。那么呢，这个佛陀呢，他在印度呢，哈，就是诞生为这个王子呢，然后呢，以王子之身呢，出家修行呢。那么佛陀呢，在这个这个初期的佛经里面呢，就说佛呢，他是依法而行的人，叫佛啦，哈。所以这个，那么呢，这个依法而行呢，这个就是路了，法就是路了啦。所以你看佛陀他教给我们四依止，有没有？四依止里面第一个就是什么？依法，要依法。因为呢，你唯有真正就是依这个法呢，你才能够呢达到这个真正这个证悟的世界了。所以呢，这个因为那么这个法呢，哈，不论是什么时代，这个法它是不改变的，啊，它不会呢。不论你到什么，这个不只是在地球也，你这个宇宙呢，它是呢通遍这个十方世界的啦，贯彻这个时空的呢。所以我们说这个法呢，这个是不死的，啊，先生。だからですね、この禅の悟りの因縁因果の道を本当に進んでいったら、死なの身になる。はい。死なの身になる冗談、ここから抜け出てしまう、こう超えてしまうと、はい、うん、ここまでいかなんだら本当のですね、真理の教えと言えないです、うん、だから仏教というのはここまでいくんですね、はい、これを教えてはある、はい、なまね、这个因为佛教它的内涵呢就是真理真实啦，所以那个佛法它是不死的，因此我们说这个无量寿啦，哈，就是从这里而来的呢，它呢不会随着时空而发生这个变化，它不起这个变化，而这个我们说这个证悟的世界呢，也就是呢，这个、不死的世界，不起变化的这个，它是呢无量寿的世界。嗨，陈先生。だからですね、どんだけこの世で幸せだと言っとっても、これ死が来たら、これが最高の苦なんですね。ね、ここまでいかなかったらですね、人間の満足は得られないんですよ。だからあなた方でも何が一番欲しいですか、うん、何が一番宝としてもらいたいとしたら欲しいでしょう、はい、那么呢，为什么我们要谈这个无量寿呢？哈，就是说呢，你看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像现在大家出生在这个香港生活呢，那么不论你在香港拥有多少的财物，多少的家属呢，这个会面对死亡。好，那么这个面对死亡的时候呢，就会很痛苦啊，不想死啊。好，所以大家可以问自己呢，自己最想要的是什么？那么呢？当我们这样问自己的时候，你会发现，原来我们最想要的是什么呢？是无量寿。我们最希望的是要无量寿。嗨，先生。那个南无佛不佛不觉的呢，神様にどこ行ってね、愛をしたりしたって、あるいはあの、まあ、おみくじやって占いやってですね、幸せと言ったって死んでしまったら何もならないんですよ。みんな全てがパーになってしまう。はい、だから仏法はこの不死の生命、無量寿の生命、ここまでですね、これが真の目的なんですね。これが真の、これを解脱と、こういうですね、ここまでね、これを目的です。これ以外のものは、みんな中途半端なんです、ね、はい、
所以说呢，我就说呢，不论人拥有呢多少事业啦，好，不论拥有多少呢，当这个面对死的时候呢，所拥有的一切呢，全部通通的不属于自己的啦。所以呢，这个我们每就是众生呢，哈，他最想要的东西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无量寿的世界，也就是这个解脱的世界啦。嗨。だから、あなた何が欲しいですって、何が一番の目的です、欲しいものは何ですって、こう言ってみたら、最後はね、不死の生命、ここまでいかない。所以呢，就是说呢，啊，有人问呢，你最想要的东西是什么？哈，最想要的东西是什么？哈，就是当你这样不断的质问自己的时候，你会发现呢，自己最想要的东西是无量寿。所以呢，佛法呢教给我们呢，他所证悟的这个证悟的世界呢，是超越生死的世界，它是所谓超越生死，也就是不死，也就是无量寿。这个是每一位众生呢最想要的。浄土というのもね、これ無量寿国と。因此，我们说这个净土啦，哈，这个净土呢，哈，用这个用别的话来讲，就是呢，无量寿国，无量寿佛国，哈。だからここへ入った時にですね、不死の、不死の生命。所以呢，哈，为什么我们会就说会想要念佛，会想要到这个净土去呢？因为净土的世界它是个不死，它的生命是不死的，好，它是无量寿的，嗨。だからこれが本当の目的だということをね、しっかと腹に置いてないと、宗教というものがめちゃめちゃになってしまう。あなたは何を宗教で求めますかと言われてですね、私は浄土に生まれて不死の生命の主にしてもらいました、はい、この不死の生命の浄土のですね、この主が、ね、はい、これが阿弥陀仏。那么呢，这个每个往生到净土的众生呢，他们都是这个不死生命的主人呢、啊、那么在这个无量寿的主人呢，这个总代表呢，就是呢阿弥陀佛。嗨。だから阿弥陀仏の国に生まれた時に、阿弥陀仏の子供はそのまま阿弥陀仏の不死の生命をもらってしまうんです。所以我们说这个每位念佛的人呢，哈，那是那个阿弥陀佛的孩子。那么这个因为阿弥陀佛呢，他是这个不死的生命，也就是呢无量寿的主人啊。那么阿弥陀佛的孩子呢也一样啊，是无量寿。それをですね、お釈迦様はインドで、もう、2500年、昔、説法、这个传到这个末法时代呢，这个净土法门兴盛呢，就是因为这个净土法门契合这个末法时代的根基呢。那么这个2500年前呢，佛陀呢，这个当时在世他所讲的法呢，他并不是一开始就讲这个净土的法门，因为呢，当时的众生的根基他是契机而讲法呢，所以佛陀一开始所讲的法的时候呢，那个时候呢，顺应当时众生的需要，所以他讲这个因果的法。来吹破这个邪见，好，然后呢，交给当时的众生呢，走向这个解脱之道。嗨，先生。你因那个人家给我不带的，给他自己的道を教えてですね。嗨。でここで発祥とおとき。嗨。道を解かれる。嗨。嗨。それ以外、ただしそうなってきますとですね。今度はこの人々やな、はい、この教えの中に、その教えを聞く人の中に、情があれば、中もあれば、芸もいるわけです、うん、
芸の人、中の人、あれ実際はどっちが多いかというと、実際はこの方が多いんですよ。さあ、この人間が、こういう道を、この人間が、寺様の教えられたこの道を、そのまま行けるか、さあ、どうしてやっていこうか、となったときにですね、この道がなかなかですね、教えの通りにですね、難しくなって、難病になって、好，那么呢？为什么这个修净土的法门的人呢，会越来越多呢？也就是呢，这个佛陀呢，就是教给留给我们众生的法，就是走向这个解脱之道的法呢。好，他是教我们要修这个八正道。好，那么这个来听闻这个佛法的众生呢，他呢根器呢，哈，不一样。有这个分为这个上中下，有上机，有中机，有下机的。那么事实上呢，什么样的众生的根基最多啦？下根的人、下机的人最多，少数的人呢，这个上根基一听就能够立刻起相应，立刻证得这个二罗汉果的众生呢是少数，大部分呢都是呢这个下机呢，要听一而再再而三。不断的听闻的佛法，这样的众生比较多，所以呢，这个要真的是如佛他所说的如法去修行呢，就是要修这个八正道，依照这个佛所讲的教法，如实的去修行的时候呢，他会发现这个对于下机的人，他会发现呢很难行，做不到，哈。落第してしまうね。さあ、この落第のもの、このものは、これが甚だ多く、これが甚だ多し。さあ、どうなるか、どうするか。所以，如果我们在座各位有看这个。就是历代高僧大德呢，就是引导我们走向这个那说这个净土法门，的大德高僧大德，你就会发现他们呢都是呢自己有先修这个佛道，可是发现自己呢这个不及格，没有办法修这个圣道门呐、没有办法依那个教法呢进入这个证悟的世界呢，所以这样对这个。落地，我不晓得我们中午有没有这样子，我们中午有没有这样的字眼啊？落地啊，有，就是不及格，哈，就是说呢，不及格的人很多，哈，所以这个对于这个不及格的这个下机的人该怎么办呢？为了引导这个落地的下机的人呢，所以出现这个修这个净土法门的高僧大德们呢，他们呢就是引导我们走这个净土法门呢、さあ、そうなって来た時にですね、今度はお釈迦様とあるところは何か、お釈迦様は如来でしょ、釈迦如来でしょ、この如意来生、この如から出てきて、これはですね、平等地とか、あるいは平等覚悟。ここからこうです、そうするとですね、この、この落第生に対してですね、最も、哀れむというか。最も綺麗にしたもの、このものね、これはお釈迦様のところに読むのか、この世というのはこれ平等の世界です。那么呢，我们常常看到这个
如来如来，那么如来是什么意思呢？好，这个善导大师呢，在这个观经书里面就跟我们讲，何谓如来呢？所谓这个如来，也就是那个佛啦。佛是怎么样来的呢？他是呢从如来生，这个如也就是真如呢，也就是佛菩萨。佛呢，他是从这个真如的世界呢，到这个我们这个娑婆世界，哈，来示现为人呢。那么，哈，这个真如的世界是什么样的世界呢？它呢是平等智、平等觉的世界了。那么，佛，因为佛他就是说他的佛眼可以这个照见这个凡夫众生，知道凡夫众生的需要呢。所以这个佛他对于我们这样下级的人，对于这个没有这个不及格的这样的众生呢，哈，他呢升起这个悲悯呢。就像善导大师在讲，他说呢，在岸上走路的人不需要去担心，是掉在水里的人才需要去救度。那我们这个下界的众生呢，都是掉在水里一个奄奄一息的这样的人呢。那么对于这样的人呢，佛就是是最悲悯的，最想要救度的啦。海先生，那个我想到他们的有个人，本来この方です。哎，本来十如来宗の方ですから。哎，たくさんのこの教えをこと言っておられるけどもですね、はい、そのお釈迦様の心の悟りの底、悟りの底に流れてあるものは平等の地、この地核と同時にこれがことごとくこれ大地なんです、はい、大地なんです、地味なんです、はい、だからこれたくさんこうといておられるけど、これ中にずっとこうですね、これが流れておって、これに向けてある、はい、ね、これに向けてあるということは、もはやお釈迦様な、はい、インドで説法されたけども、それはインドで始まったのと違うんです、うん、この如の世界から流れてきておる、真如、はい、の世界から流れてきておるのが、はい、仏法であり、はい、そのお釈迦様の御心は何かっていったら、その本願の心です、はい、阿弥陀の、虽然呢，这个等愿念佛的法门呢，在我们这个末法的时代，它才大辉大发光芒呢。那么，其实在这个佛陀他讲法的时候，就已经讲到这个等愿法门了。那么，为什么佛陀会在这个当时上根的上机的人很多的时候会，他会已经把这个本愿的法门讲出来了呢？也就是呢，因为佛他并不是到这个娑婆世界修行成佛以后呢，才开始讲这个法的，而是他在这个真如的世界的时候，就已经知道这个众生呢，众生这个在受苦难了，所以是为了哈，为了这个救度这样子受苦难的众生呢，就是不忍他们再继续这样子在这个轮回流转呢，所以佛从这个如的真如的世界哈，示现到这个印度呢，在印度呢修行成佛，然后讲这个教法给我们。所以佛陀他虽然一开始所讲的是这个圣道的法门，是这个上根上机的人所修行的法，但是在里面的时候他已经有讲到这个本愿的法门了。为什么呢？因为佛陀知道，佛眼知道，我们知道这个佛他是智慧圆满，好，那么这个智慧圆满呢，他呢一定是这个悲心呢具足，好像我们凡夫呢，我们凡夫如果只是光是啊看到众生，就是说知道，就是了，像我们人跟佛不一样的地方，像我们就是说凡夫也有就是说比较聪明的人啊，但是比较聪明的人他会嫌弃众生，为什么？悲心不足。但是佛不一样，佛他完全他的智慧呢，平等智呢，他呢照见众生呢、啊、他不嫌弃众生，而是一心一意呢，哈，这个大悲心呢，一心一意呢，想要救度这样下界的众生呢，出这个生死苦海呀、啊。因此，这个佛陀他虽然讲了很多的法呢，但是这个真正适应我们这个下界的人的法呢，也就是这个等愿六论佛的法门呐、啊。嗨。だからお釈迦様のですね、お釈迦様たるところは如理出てきて、この如の力
から如の悟り如の大慈悲、ね、これを言葉にして切腹切腹をなさって切腹、ね、をなさってるけど、ね、最後の何が、ね、その底を流れている一番大事な主流は何かといったら楽大生が一番可愛い一番捨てられないと、うん、私やあんた方がお釈迦様の心の中から離せない、うん、この大事の流れなのに、ね、これがブッダの地上へお出まし、そやけど地上で始まったのと違うんです。如意に現れてきた教えなんですね。だから仏教は宇宙的、宇宙の活動としての、宇宙の悟り、宇宙の大慈悲がお釈迦様という人格の姿をとって我々の、しかもその中で一番心を止めてくれたのは、要するにこういう難しい修行ができない私たち楽大生が一番かわいそうだと、これがお釈迦様の底の底、死んでも涅槃に入っても涅槃に入りきれんと言われたのはここなんです。就说呢，大家一起来共修哈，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过这样的经验呢？这个这样子共修念佛呢，不知不觉呢，还是听闻像刚才我们有放这个念佛的录音带呢，这个听这个佛号的录音带呢，还是自己在念佛里面哈，就说不知不觉呢，眼泪就会掉下来哈。那么为什么眼泪会掉下来呢？因为这个念佛法门呢，是这个佛他虽然讲了很多法，讲了很多佛经。来要来这个度化众生，但是这个真正契合我们这个下界的人呢，啊，为了我们下界的凡夫众生所讲的法，就是这个念佛的法门，所以这个六字名号里面呢，充满了佛无限的悲心，所以当有时候我们念佛会不知不觉的掉下眼泪，就是呢，就是说我们不知不觉就体会到，就是不知不觉感受到佛的悲心了。所以不知不觉就会掉下这个眼泪啊。那么这个念佛的法门呢，也就是佛为了救度这个落地的众生，救度这个没有办法靠自己的力量修行的众生所讲这个法，所以这个佛法啊，佛教所讲这个本愿念佛呢，它是这个释迦如来是这个佛呢无限悲心的流露啊，还在在。だから、お釈迦様の教えというものは、インドで始まったよう、歴史の上ではインドで始まったようですけどね、地球の上ではインドで始まったように見えているけど、実はもう歴史を超えた、この先ほどの。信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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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のこれがずっとこう来ているわけです、ね、しかしそしてこのお釈迦様の大慈悲は実はこの信仰の大慈悲はこれ、ね、元へ戻したら何かこれが阿弥陀、あ、ここに書いてあるな、阿弥陀のですね、はい、光明を無料、寿命無料と、はい、ね、これを南無阿弥陀仏とこう、ね、我々に教えてくださっているわけです、ね、これがこうお釈迦様を無限に現れて地球上に出てきてくださる。だから決して地球上で始まったのと違うんです。永遠の、無視の昔の無量寿の世界、無量寿の世界いっぱいのお悟りと知恵、知恵と慈悲との、ね、もう絶対の知恵と慈悲との活動が宇宙の活動となって、宇宙の声としてこう来ていた。これも仏法。所以我们要哈。仏法の中で一番の。狙いは何か、相手は誰かって、私。
所以呢，我们身为一个佛教徒，我们要知道这个念佛的法，是从哪里来的，这个释迦牟尼佛呢，他虽然是在印度示现这个人身，但是呢，佛法它不是人法，而是呢，佛呢，在这个禅定里面，这个我们说的，是这个佛的三昧啊，是佛在这个禅定三昧里面。佛法是这个不是人的这个什么人的脑所创造所发明出来的，而是在这个禅定三昧里面呢所流露出来的，这是佛法。所以为什么佛法值得我们去信仰，值得我们去依靠依赖，也就是它是从三昧的世界所流露出来的，所以它是超越时空，不受这个时空的限制啊。那么这个虽然呢在我们这个娑婆世界是这个释迦佛呢讲法给我们听呢，但是这个里头的本愿呢，他的法呢是这个他的根源是什么呢，是这个阿弥陀呢光明无量的世界，我们说这个光寿具足光寿圆满，是这个阿弥陀佛在这个真如的世界里为了悲悯我们这个下界的凡夫呢，所以是这个弥陀的力量呢让这个释迦佛呢示现这个人生，在我们这个娑婆世界讲这个本愿的念佛法门呢，来救度我们这个落地的凡夫呢。所以他并不是这个2500年前在印度才开始，而是佛还没有诞生到我们这个娑婆，到我们这个地球来讲法之前，这个法就已经具足了。先生，だからそういうですね、お釈迦様の教えがたくさん説かれたけれどもね、もうそのたくさん説かれたのはもうほとんどこっち中国には一切上7000元とか昔のは7000元ぐらいですね。凡夫呢，这个呢，智慧不。这个无明具足了，智慧不够了，所以对这个光明智慧呢，我们呢感受不到，这个领略不到，所以这个阿弥陀佛慈悲呢，这个光明寿命的结晶呢，用这个六字名号化为这个六字名号呢，化为这个声音呢，传到我们凡夫的心中。那么为什么我们知道要念这个南无阿弥陀佛呢？这个是有传承的，像禅宗有禅宗的传承呢，我们这个本愿念佛呢，也有本愿这个念佛的传承。那么我们所知这个在于印度呢，传承这个本愿念佛的法门呢，就是我们在公告我们前面这个龙树菩萨、天青菩萨，这两位呢是印度出生的，是我们的这个本愿念佛的先祖。那么这个龙树菩萨、天青菩萨呢，之后呢，这个法呢，这个本愿法门呢，来到我们中国了。那么我们中国出现，虽然我们中国出现很多高僧大德呢，他们是把这个本愿念佛讲的，就是说有留这个书著作传承下来的有三昧祖师呢，我们现在就看这个北魏的时候的坛然大师。那么呢，坛然大师之后就是唐朝以后啊，就是道绰禅师跟这个善导大师了。但是呢，我们知道我们这个娑婆世界呢，我们这个人生里面有很多坎坷了，不是每个国运都很兴盛的。你看我们中国佛那个中国历史上呢，这个中国呢，他的这个汉满蒙族藏苗瑶，这个是我们知道，但是除了这个以外，还有其他很小的部落了，就是这个历史上不断的这个发生这个战乱，这个杀来杀去的。所以这个在唐朝之后呢，这个国运呢，它就衰落了。那它衰落的当下，就是衰落的时候呢，起这个战乱呢，所以这个佛教呢也受到这个影响。那么在那个战乱的时候呢，这个本愿的法门就由这个中国呢来到了日本。海先生，